朋友们，大家好！今天我们来维修一台小天鹅8公斤的纯自动洗衣机。我们来看一下它的故障现象吧。按电源，然后呢，这里是一键脱水的，直接按脱水，然后按启动就可以了。我们进入脱水的程序，看一下它的故障到底出现在哪里。我们来观察一下，等一下故障现象很快就会展现在我们的面前。我们来观察一下。据客户说，这台看到没有，转得非常慢，就是说脱水没有力，衣服它甩不干。还有洗衣服的时候也没有力。好像像打滑一样，看到没有？像出现这种情况的话，一般分为3种情况吧，就说3个故障分析它。第一就是皮带松了也会出现这种情况。第二，它就是电容量不足了也会出现这种情况。第3个情况就是电机损坏，就是马达烧了，它没有完全烧了一半的样子，它也会出现这种情况。下面我们就把它翻倒，看一下到底是什么情况。我们先从简单带到难的维修思路来检修这台洗衣机。首先要看皮带有没有松，如果是皮带松的话，我们调节一下，这个故障就解决了。刚才的时候我们看到这个中间的波轮还有这个大筒它是同步转的，同步转的话，中间那条爆簧它是没有问题的。下面我们就把这个洗衣机翻转过来，看一下问题故障出现在哪里。下面我们就按暂停，然后呢把这个电源给它拔掉，再把这台洗衣机给它翻转过来。我们来观察一下，它的皮带就在这个地方，我们用手这样捏一下，哇，非常的松，看到没有？非常松，这个故障也很明显了，它就是皮带松，然后呢带不起来。我们只要把皮带调紧一下就可以了。但是根据我的观察，这个皮带感觉像是换过的，然后呢换大了。大家有没有看到？这个已经调到顶了。这个如果是要调紧的话，这个是要往后拨的，就说把这个马达往下面拨一点，这个皮带才能调得紧。这边的话也差不多了，看到没有？这样的话调不了的，那我们只能更换一条新的皮带给它换头，就说这款洗衣机同型号的皮带上去给它，这个问题故障就解决了。是不是很简单的一个问题？如果是你观看了我的视频之后你也可以维修，很简单的，可以花很少的钱就可以把这个故障给它解决掉。如果是你要叫维修师傅上门的话，他要上门费，还有这个材料的费用，加起来的话，路程不远的话，最少也要40-50块钱你才能修好。如果是你为维修的话，去维修店买一个皮带，这个最多就5块钱左右吧，你这个故障就可以解决了，然后你又可以学到点东西，是不是？如果是下次你碰到类似的问题的话，你也可以解决了，是不是？不用麻烦维修师傅。好了，下面我们就更换一条皮带上去，再测试一下，看一下这个故障能不能解决。像这种故障的话，他送到我店里来，然后呢我给他维修好。像这种情况的话，最少也要收费30块钱。这个是因为我经过检修，是吧？这个收费也不算太那个，是吧？不近人情，也是比较人性化的。好了，我们就更换一条皮带给他。一条新的皮带我已经更换上去了，下面我们就来看一下它有没有正常工作。刚才的时候那个大筒还有这个波轮转得很慢，下面我们就来观察一下它转的速度怎么样。那个皮带我调中紧了，看没有，已经转得非常快了。像这样的话是属于正常的了，就是皮带松了，很简单的一个问题。好了，本次视频就跟大家分享到这里，感谢各位网友的观看。喜欢观看我视频的朋友，给我点关注、点赞、转发，谢谢。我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